来，搁阁表演两个人前头以后，啊，毋过真可惜，迄当时的表演，每一天都欢天就地。我相亲看到伊安尼死，根本都袂放心，将我终身大事托付予阮表兄，所以想尽办法，甚至把所有的产业拢贩卖，还将我带离开故乡，来到隔壁的庄头，好不容易找到一个所在会当安居。啊，不过迄当时，阿娘心量重病，所有的金子都放在伊伫阿娘的身上，但是无好，伊嘛同款离开世间。不得已的情形下，我这个美心丈夫，好佳哉拄到大贵，出钱援助。迄当时我嘛知影，伊的肚腹才担心无过偌久，而且阿爹嘛看得出，伊为人稳重。虽然甲我的年纪相差是真济，啊，毋过阿爹讲的，拄到人的人情都爱报应，所以我算是以亲答应的情形下，对阮大贵食枪，高连英将我带入门，对我是真疼爱，也分到伊的两个查某囝，伊阮一家分离，阮也是相安无事，伫咧过日子。也毋过，毋知是安怎，因忽然间对我好产生真大的怨恨。逐天若是要甲因讲着话，就亲像阮收人共款。但是我伫咧想，有朝一日伊会当知影，我对因阿爸是真心真意，应该会当接受我。伊讲着大瑞透早起来，又向我讲，圣上又出命令。爱伊往共惊城的所在，毋知有啥物代志要交代，我只好伫咧厝内面等伊。甲万公，伊赶紧回转，定得还伊啊！